点青海美食狗酱尿吃。另外说把这个叫做浇花最知道。哎，这天气暖和了，我看小区里花都开了啊。我们领着娃先转一下。那行。这谁？这谁来了？九娃去。啊，九。那我们走。这啥花啊？真漂亮。这些花桃花还是杏花吧？这还小得很。这柳树也绿了。再来，这就白了。取个快递，买点儿菜回家做饭。你先陪娃看会动画片，我洗个脸换个衣服。带妆一天了，先卸个妆。平时生活工作再忙，我也会挤出时间来照顾自己。敷个面膜，这个魔法世家的2列酵母面膜是38节的时候小王在直播间帮我抢的，没想到这个还挺好用的。它里面的主打成分是这个15%的2列酵母，对付脸上的这些暗沉、细纹啥的特别的管用。搭配上这种软软的仿生膜布，上脸还会有微微的提拉感。这个精华只进不出。的胡麻油，开始烫面。我给咱们弄个南瓜米糊。现在去吧。时间到了。你看，敷完脸上就跟喝饱了水一样 ，QQ 弹弹的，气色看着都好了不少。面型好了，开始揉面吧。开始拨面，喷点油。对，喷点油，不然粘得很。揉面喽。我想要和面。你想要面？给。有点干得很。拿出我的青海省省锅，先把锅热上。这沾了满手的面，我看沾得很。我看。把面擀开。掉血了。好擦呀！你让我手。那我给你拯救一下，沾了你。搓，就掉下来了，你看。擀开了，再倒点油。别让我给它抹匀了，撒点香豆粉，香豆粉也给抹匀了，然后给它卷起来。妈妈，别热一下我的手。你再不玩了吧？你看电视去，行不行？让爸爸给你洗个手，你看电视去。不能把这饼擀不圆了，每次你说技术不到家吗？来，第一个饼。买酒的吗？这没叫，这好得很。你知道在青海这个为啥叫狗酱尿吗？为啥？因为这个动作。凉拌土豆丝也好啦，南瓜米糊也好啦。哎，你看啥着呢，小厨师？好吃吗？好吃吗？今天的晚饭：狗酱尿、狗酱尿、凉拌土豆丝儿、凉拌土豆丝、牛排骨，还有南瓜米糊。对，有点脆吃。我有个事儿跟你商量一下呢。啥事儿？咱们现在过得比较稳定啊，我感觉我年纪轻轻的，日复一日，年复一年过下这种啊，我有一点精气神，我想创业呢。你想创个啥业嘛？创啥业呢？我后面再看。我就想着挑战一下自己。现在过这个生活稳定又重复，人家麻木的很。人一麻木，生活中都没有激情了，真的，干啥事情没有精气神了。生活咱没有一点激情，咱没有一点新鲜感，有一点家长里短的，咱俩刚凑家了，你说对吧？但是我俩花了8年时间才有了这么个生活条件嘛，我就害怕你万一创失败了，一朝又回到解放前。前面的那些都是有经验了已经，现在创业肯定是稳中求进，不像刚开始那么盲目那么唐突的，知道了吧？所以也不可能有啥大的风险。那为了以后我俩生活中不吵架，你找点事儿干吧。